大家好，这里是我爱妈咪在 YouTube 上开设的专业频道，专门解答回复母婴、育儿方面的各类的问题。接下来开始我们的解答内容。有网友询问以下的问题：没感冒老咳嗽还干咳是怎么回事呢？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对该问题的回复如下：可能是快感冒了吧，多喝水，可以吃点冰糖雪梨啊。